摇头，她和记者小声地说：“是因为婆婆最近生病了，整天咳嗽，听说这是传染病。你不懂这个岁数的老人，一旦有了传染病，可是要出大事的。”曾阳琼还表示，一开始婆婆生病都是她在照顾，但是婆婆却丝毫不感谢她，没事依旧对她骂骂咧咧、挑三拣四。次数多了，曾阳琼就不想忍了，直接骂了回去。见婆婆站起来还想打她，曾阳琼就把她推倒了。后来一想，她这个病可能要传染人的，要是一家子都被她传染了，这个家就完了。想到这，曾阳琼竟将婆婆给掐死了。而把婆婆掐死之后，曾阳琼反应过来也慌了，但慌的不是自己杀人犯法，而是怕丈夫知道后怪罪自己。于是为了毁尸灭迹，很难看，我当时晓不得啷子想的，把我气渴了，我才用刀子把它切了的。曾阳琼把婆婆尸体的肉给切了下来，心肝也给切了下来，然后把肉和心肝煮成了汤，一半喂给了